点燃心灯，广度有缘。师父今天给大家讲发愿心。一个人的愿力也是很重要的。什么是愿力？愿力是你心中想做的很多事情，你怎么样来把它实现。一个人的愿力强不强，主要是愿力的力量、力度、恒心，跟他的发愿没有关系。如果他今天发愿想做某一件事情，但是他没有去做，这个在佛法界里面称为虚度。为什么？因为你本来讲好发愿做某一件事情的，比如发愿吃素，但是你没有去吃素，你是不是虚的？是不是空的？然后把这个事情度过去了，本来是一件好事情，但是因为你没有去做，反而成为你的罪孽了。这就是跟菩萨说谎话一样，就是师父常给你们讲的，在学佛当中不能打妄语，不要去说做不到的事情。如果做不到的事情你许愿了又不去做，那你就是打妄语。大家明白吗？头上三尺有神灵，都是有菩萨在的，所以一定要明白道理。念经做功德是很重要的，很多人都知道念经，但是不知道做功德，而有些人知道做功德，但又不知道念经。师父告诉大家，念经也是有功德的。念经为什么会有功德？许多人说，我念经又没有做什么事情，为什么会有功德呢？因为当你念经的时候，实际上你就是在发愿，因为发愿的功德是很大的，对不对？你们想想看，你们念的心经、念的大悲咒、你们念的礼佛大忏悔文里面都是谁？全部都是佛菩萨，对不对？你跟佛菩萨讲什么，他们都知道了，是不是在发愿？念心经的人在想，我发愿以后心灵要干净，增长智慧。念大悲咒的人希望自己以后能够增长佛的力量。当你在念经的时候，你的念头就说明了这几点，对不对？所以你们必须要明白这些道理。念经为什么会有功德？因为当你在念经的时候，你是用愿力来念经的。你的经文念出来为什么有效果？因为你有愿力。没有愿力念出来的经，那就是小和尚念经有口无心，念经的效果就是很不明显的。如果你有愿力说我要救度众生，那么你念经的效果会更好。大家听得懂吗？今天给大家讲，当你用这个愿力想到，我今天做任何事情都是为了让一切有缘众生离苦得乐，这个时候你的境界就是不一样的。因为当你是想让一切众生离苦得乐时，这个时候你的境界是在天上，你是菩萨，你是佛，所以你的境界就不一样了，对不对？念经效果当然不一样，你们一定要明白。当你想到有缘众生，什么叫有缘呢？凡是学佛的人都是你的有缘众生，凡是愿意相信的人，他都是你的有缘众生。大家听得懂吗？所以要让众生修。如果你在念经的时候想到是为了度众生而念经，你想想看这个能量有多大。如果师父不告诉你们，你们一辈子都不会知道其中的奥妙。你们就知道自己念经，以为我念经了，哎呀，我的身体好了，工作好了。如果当你的愿力跟你的念经一起来的时候，你知道你得到的是什么吗？如果你脑子里想着百千万亿劫的众生，
你得到的就是百千万亿的能量，明白了吗？举个简单的例子，如果一个董事长想去工作，但是他的身体很不好，如果这个时候他想到了，我是董事长，如果我今天不去的话，这个公司就会停产了，公司就做不下去了。那个时候，为了众生，为了更多的人，他会增加百倍的信心去工作。实际上，这个能量就是他想到了大家。再举个简单例子，在中国汶川地震的时候，我们几个慈善单位大约订了1000个帐篷，要马上做好，从澳洲运去中国，一下子这么多，工厂里他们做不出来，但是大家都在拼命地赶。为什么？因为大家都想到了救灾。这时他们只要一想到那些苦难的人，他们的精神马上就不一样了，他们就会拼命地做，对不对？这个例子就是说，当你念经的时候，你只要想到众生，你就是菩萨，你就接受到了佛菩萨的能量，那时你散发出的佛光是无穷无尽的。所以念经很重要，不是一个人给自己念念玩玩的，不是念小说，而是给自己和宇宙空间所接气的。如果你接受了这个宇宙空间的能量，你就能散发出这个宇宙空间的能量。大家听得懂吗？很多人就知道给自己念经，从来不帮助别人念经，那种人就叫自修，就是修小乘佛法。如果一个人能够经常想到大家，帮大家在修，那就不一样了。帮大家修是怎么修呢？大家都喜欢听师父用白话讲解佛法，比如师父给你们在心中点燃了一把火炬，这个火炬照耀你的心，对一个人而言也就是这么一点点亮光，一个地方很亮，而其他地方都不亮，对不对？如果你把这个火炬点燃到全世界的众生，你点燃了百千万亿的人，你想想看，这个世界一定是一片光明。但是同样，这个光明对你来说，你损失了什么呢？告诉我，你们损失了什么？你就是这堆火，你不单没有损失，而且还照亮了人家，自己照样是存在的。想想看，大家都亮起来了，你能不亮吗？就算你不亮了，大家都亮了，你照样有光明，对不对？如果你就这么一盏灯，这么一把火炬，你学佛，你不帮人家修的话，到了最后，你这盏灯，这个火炬灭掉了之后，因为你不帮别人点火，大家都没有了，所以你也是一片黑暗了。如果你照亮了很多的人，你就能看到更多的学佛的光明，你就能得到更多人的爱戴，对不对？师父给大家讲的就是这些佛理，这就是我经常给大家讲的。如果学佛不知道帮人度人，等到他家里真的出事情的时候，这时没有人帮他念小房子，因为这个人从来不去帮助别人给人家念小房子，他就没有人会帮他念小房子。而有个人一天到晚在度众生，等到他自己危机的时候，大家都会帮他念。这个就等于师父刚给你们讲的一把火炬和百千万亿把火炬概念是一样的。为什么自修呢？因为自私自利啊，小气啊，不肯帮助人家的人永远得不到人家的帮助，道理是一样的，对不对？你一把火炬能照亮多少时间，你总归会灭掉的。但是如果你把所有的人都照亮的话，众生都这么无穷无尽地在做，
那你不就是永远得到光明了吗？因为它灭掉了，而这个人还亮着，你在这个周围永远是光明的。学佛要学这个精神，所以不要小气，帮人家念念了，哎呀，我不行了。师父是讲，除非这个人阴气很重，除非这个人真的很有障碍，这些人才得不到别人的帮助，或去帮助别人，因为他自己本身已经孽障很深重了，灵性太多了，他根本没有办法去帮助人家。也就是说，他这个船都已经破了，都已经根本不能载人了，大家明白吗？所以师父说，要想功德大的话，那你的气量也要大。很多人都不知道，我们活在人间，其实气量跟功德在一起的。因为有功德的人，他一定气量大。为什么呢？道理很简单，因为功德大的人，他必须付出的多，所以说他的气量也大。而功德小的人，他付出少，他的气量一定小。师父接下来给大家讲，我们一般人不愿意让人家得到利益，这是人的通病。很多人就知道自己受益，而不想让人家受益。这就是为什么很多法门流传到现在，很多师父是一个传一个，传到后来连师父的影子都没有了。而且很多师父总是留一手，但是师父我今天在这里给你们讲解，师父是毫无保留的，把观世音菩萨的心灵法门全部都传授给你们。只要观世音菩萨给我说什么，我就告诉你们什么，我是没有任何保留的，我想到了我就给你们讲，如果今天有我就给你们讲，如果没有我就不给你们讲，大家明白吗？学佛拜佛要从心里面学，要从心里面拜。今天大家都像过喜庆节日一样很开心，表面上看你们拜的是师父，实际上你们拜的是观世音菩萨，你们听得懂吗？因为师父永远是观世音菩萨的法身，是观世音菩萨让我来做这些事情的，所以你们大家要明白。